没有意外，森林狼连下4城，4-1声势横扫金州勇士。这轮系列赛其实在库里受伤的那一刻就几乎已经注定了结果，但是我们仍然还是期待着王者归来奇迹降临的剧本会发生在勇士这支球队身上。这毕竟本赛季可能是他们最有利的一年，卫冕冠军以及那些所谓的冠军大热球队都遭受了不同程度的打击，有的已经出局，有的即将濒临崩溃。可现实终究打破了我们的幻想，缺少库里以后，球队阵容的短板完全暴露。之前那些还算得上是射手的球员没有引力，回归正常防守以后，球队连续多场比赛的3分都只投出了不到3成的命中率，而且不单单是丢失了3分准星，球员在场上更多还是不敢出手，这才是让所有人无法接受的。全世界都知道缺少库里以后，勇士的传切威胁将会大打折扣，他们处于名牌的状态，只能依靠防守和巴特勒、库米加的冲击力去解决问题。但是当外线3分打不开，核心每次上篮都会面临2位防守人的围追堵截时，确实找不到更好的解题方法。当然，最让人寒心的还是球员本身丧失了斗志。大比分落后，核心不再想着该如何去追分，而是在场上泄气，然后产生一些失误。相比较替补，他们的确丧失了该有的斗志。当然了，本赛季勇士能走到西部半决赛的位置，绝对是达到了预期的。只是在季后赛这个过程中，让我们一度看到了别样的希望，然后拔高了期待。纵观勇士前中期，他们也只是一支附加赛开外的队伍。伴随着交易巴特勒的到来，勇士成功抓住了末班车，拿到了季后赛的门票，并且与火箭青年军鏖战7场，以下克上，冲出了首轮。随后球队核心遭遇伤病，球队瞬间跌到谷底。就正如科尔所说，我们吃到过伤病的红利，当然也因为伤病而损失过机会，这些都经历过，没什么好说的，这就是季后赛常有会发生的事情。属于勇士的24-25赛季结束了，略带一丝遗憾，但相信经过一个夏天的调整，针对补强，下赛季他们依然会有着相当不错的竞争力。因为本赛季中期他们交易过后，球队在无需过多磨合的情况下直接打进了分区半决赛，就足以说明核心与核心之间的适配性还是可以兼容的，只是在角色球员方面需要更加的优化。加油吧，金州勇士，下赛季见。